在美国抽 H1B 最大的风险并不是中签概率，而是把你的命运全部压在雇主手上。很多人都有类似的经历，找到了愿意帮你抽 H1B 的公司，干了几年之后，公司就是不愿意帮你申请绿卡，等到身份到期还是要靠自己想办法，因为本质上这个雇主雇员关系是由别人决定你的未来。所以现在有很多人会自己给自己去抽 H1B， 也就是我们可能常听到的 H1B 自雇，就是你可以自己开一家公司，自己当老板，同时雇佣自己。只要你的公司有真实运营，有合同，有流水，有董事会，有合伙人监督，能够满足移民局对于雇主雇员关系的要求，那你就可以走这条路子，通过公司给自己发符合 LCA 标准的 W2 工资，给自己的公司自己的业务工作，这样一来身份上不会再被别人卡着脖子，长远看还可以配合 O1 或者 EB2 NIW 为绿色卡片加分。关于 H1B 自雇的具体流程、注意事项、时间线分析，我们都整理好了具体详细的资料，如果有需要的话直接来找我们拿。关注洛美。